你拉屎吗？对吧？你不也拉屎吗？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昨天中共国的棒球队被我们台湾队打爆了，对吧？4-1，大快人心哦！昨天非常多的台湾人在这个 IG 上，还在这个其他的平台上庆祝，对不对？其中一位中国投手的背号是64嘛，瞬间引发了热点了，许多粉红甚至根本就搞不清楚啊，在中国的平台上发问。哎，为啥我翻墙到这个弯弯的网路上看，他们都在讨论这个64选手，这64是啥呢？有啥好讨论的？但是这些粉红的留言啊，随后都被删除了，真的是非常暖心哎。就是党不能让你知道64是什么意思，你连发问的权利都没有。就如粉红说的，中国台北跟中国祖国队，谁赢都是中国赢。是啊，谁赢都是中国赢嘛。中国 VS 日本，谁赢都中国赢，还是中国赢啊？那你在失落什么？到底是中国台湾省还是中国台北省？你们自己也说不清楚，对不对？而最近河南南阳市举办了2023年的中原迷笛音乐节。南阳啊，这个地方啊是东汉末年诸葛亮隐居的地方。当然，具体是南阳还是襄阳呢？这两个地方都在争诸葛亮的主权。你连诸葛亮自己都统一不了，你统一台湾 ？OK， 话说回来，这个2023年的中原迷笛音乐节啊，这活动每年都会举办，但今年活动结束之后啊，许多民众发现自己的财物啊、财产啊、钱包啊、手机、笔电、帐篷，甚至连内裤、内衣、露营车都不见了。你是怎么偷到露营车都不见的、啊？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些遗失的清单哦，哇，106条，看到非常多。大部分都是手机啊，40个帐篷，40个睡袋，还有什么20个啤酒啊，手电筒啊，一台小米，一台苹果，矿泉水。我看一下还有什么荒唐的东西可以偷啊，身份证、行李箱、外套、充电宝、一条 Type C 的线、雨衣、雨鞋，好恶啊，鞋子都敢偷啊，李宁的鞋子、打火机，以后连那个什么牙签啊、棉花棒都偷啊，我的天。于是过几天之后，就有许多民众在网络上发现自己当天遗失的物品啊，怎么在网络上开卖啦？还有这个帐篷有没有？锅碗瓢盆都有在里面，然后有人说，我看见我的鞋了，校长的包被偷了，这东西是我的吧？有没有？你看到很多人都在上面认出自己的东西，真的是非常的暖心哦。而这个消息啊，瞬间冲上了中国各大热搜平台。许多人都说什么呢？谢谢河南人的素质，让全中国认识了南阳音乐节。结果各种地域歧视就出来了，因为河南人受不了被这样辱骂，对吧？河南人也出来反击。河南人说什么？福建人中国有名的爱偷渡，人品差，百度都有记录。然后有人就回他说：河南人中国有名人品差，百度都有记录。然后他就回说：陕西人地铁暴力，拖拽女性，阳明四海；河北烧烤骚扰女性未果，恼羞成怒暴打女性。反正不是 S 人故意伤害，是小拳拳捶你的胸口啊！讨厌讨厌讨厌这样子。我之前没有地域歧视，后来接触几个陕西人，就明白为什么会有地域歧视了。你中国都那么不团结，你怎么统一台湾呢？你少了一个徐州八海铁链女，可以把女生当作商品卖出去。前几天啊，在抖音上很多人发现啊，拐卖妇女、拐卖精神有问题的这个失障啊、这个残疾残障的妇女啊，又在这个网络上闹了沸沸扬扬了，直接标定这个价格说，哎。你看这个女的，她有残疾，她有问题，就明显看得出来她有问题嘛，还标价说10万人民币卖给你。八海铁链女，你们教训都还没学会，到现在我跟你讲，绝对现在各地还是在买，尤其是徐州董集村一定都还是在买，不然为什么至今徐州的董集村还封着不让人家进去？就是那些勾当是中国共产党，他还允许的，虽然他有明面上给你惩罚，但私底下他继续做，而他更加强严防，不让人家发现这个事情。那现在网络上就正好流传出这个行窃的影片的画面，我们来看一下，觉得非常的搞笑哦。你看那个灯啊，你家小孩呢？你让你家小孩，你看到是电脑，你往包里装，是电脑，你不会找警察，你往你自己包里装，你看到了。哎，我想问一下，他们两个是同伙吗？如果不是同伙的话，另外一个问题，为什么可以有人一边接受采访一边行窃？
还不知羞耻，拍摄者还是继续让他偷啊，这是什么样的一个社会氛围啊。而南洋音乐节主办方还发文表示，什么林文够啊，是因为有人恶意散布音乐结束之后要清理现场，所以才让很多村民去偷窃，这完全没有逻辑啊，清理跟偷窃是两回事，对吧？后来南洋音乐节主办方又发文痛骂这个南洋的小偷啊，都是黑河南的 SB， 结果河南的网友啊自我安慰说什么，咱们存在银行的钱啊，河南村镇银行的钱都可以被政府偷走了，更何况是放在室外的财产呢，有梗啊。结果一堆粉红出来说什么，美国也是一堆零元购啊，问题是你中共至今河南银行都一年多还没解决，对吧？还带头打压储户打江山，人家美国是民间零元购，你是政府带头零元购民众的存款跟强拆还有那些烂尾楼，这怎么能比呢？哎，这个时候你怎么不跟日本跟台湾比民间，你怎么不比了？我今年七月份不是在美国嘛，我刚好参加他们美国国庆独立日，现场非常多的人也是有带帐篷啊，有带这个露营椅啊露营车啊去看国庆烟火，我在现场就没有看到满地的垃圾，满地的抢，满地的零元购，我没有看到。好，影片到这里，先来感谢一下本集的赞助商，是不是 VPN？ 你是网络重度的使用患者吗？大家是不是因为工作或是学习上网课的关系，有很大的网络使用需求呢？但你知道吗？如果用公共的 WiFi， 很容易会被有心人士窃取银行资讯或是账户等等，毕竟是公开的网络，很容易有网络安全的疑虑。好在是不是 VPN 呢、啊，可以替大家做第一线的把关。庞大的数据资料库、啊、不仅随时会警觉我们所有连上的网络有无害性之外啊，严谨的双重加密技术更保护了连上 WiFi 的装置里所有的个人讯息，就不用担心个资外泄咯。那进阶的 Surfshark Search 更是在搜寻页面上提供了全面的隐私保护，有时候查个资料演算法就会疯狂推动相关的广告，但使用了 Surfshark 的搜寻工具啊，就可以解决了这个问题，不但可以撇除掉广告资料，提供真正我们需要搜寻的内容，还可以针对地区去提供搜寻结果，让我们在世界各地啊都可以随时掌握到最新最快最炫的资讯。现在只要使用我们的优惠码 FAMTV， 即可享有订购两年帮汉再送三个月的免费使用，30天内无条件退款，赶紧透过下方的资讯栏来了解一下是不是 VPN 吧。好，我们回归正题，而且你要知道中国是一个集权国家，问题在一定的基数下都是能被压制的，外面的人看不到，不要说外面的人了、啊，就连自己隔壁省隔壁村的恶性消息都是能被压下来的，例如中国失业的问题在一定的基数下都是能被压制的，如果你今天在集权国家看到这个失业率 已经有这个迹象表露出来，那代表它实际上是更多的，因为它已经压制不住了，比如说它能压制住是 20% 以下，那 20% 以上它压不住，比如说 22% 23% 25% 它压不住，但它可以压住那 20%， 所以你一般人只看到中国可能只有 3% 5%，但如果总的来说，它其实是你要算上它被压制住的那个一定的基数，记住这个前提，你们看中国的社会现象才能看。所以美国如果学中国压制零元购、啊、你们根本看不到美国有零元购，我跟你必须得老实这样讲啊、哦。老是在笑话美国校园有这个枪 S 啊，但中国几乎是每个礼拜都有学校有人跳 S， 或是 S 老师 S 同学，这李老师的推特每个礼拜都会分享非常多哎、欸，真的很多哎、欸。所以为什么至今中国还解释不了黄海附近发生的潜艇失踪、解放军官兵罹难的消息，我们国民党立委还扯什么呢？中国连农民都可以造潜舰啊，还欠我们台湾不合格的潜舰就会变成海底棺材，你去问黄海那个是不是海底棺材，建议你先去监督他们的解放军海军啊，问他们国防部长人呢，早在陈水扁时代开始，各个国家都已经在说台湾潜舰啊只需要8艘就可以抵挡住中国的攻击，而且比空军还更好用，所以为什么国民党从2001年开始阻挡潜舰，然后继续拖延军购买不到，外援买不到，又拖延国建国造，原因是什么？他在帮谁争取时间？今天不是又一个外岛的国民党立委说什么？他的祖国是中国，但他喜欢台湾，所以啊，就按理说的、啊，就让中华民国回归金门跟马祖嘛。对吧，让台澎可以建国加入联合国，我们在联合国的就是台湾为国家名字，对吧，以后中华台北就是你们了，哎，不对，这个时候你们要叫中华金门，对吧，然后你们去奥运会可以拿那个
像奥迪那五个圈圈的那个旗子，然后以后被吃豆腐叫中国金门的人是你们，好吧，历史工业还给你们，或是你们直接让金马给中共统治就好了。毕竟金马台澎没有历史交集啊，对吧？我们今天能统治是一个国家，我们就要认同现在我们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而中国这个词现在正在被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你抢得过14亿人的技术吗？醒醒吧，还活在20-30年、50年、70几年前了。而音乐节的现场，还有小粉红在众人面前拉屎，还逼逼说什么？你们不会拉屎吗？难道只有我会拉屎吗？搞笑、哦，对啊，人都会拉屎啊，但我们不会当众人之面在野外拉屎，还大言不惭、毫无羞耻的说出来这句话。我拉屎有毛病吗，哥们儿？你拉屎吗？对吧？你会拉屎吗？我拉屎有毛病吗？我们还可以发现什么？中共的11国庆啊，不是一堆粉红跑去天安门看升旗吗？散场之后，现场杯盘狼藉，垃圾遍地啊！不是说只有一两个、两三个，可能走个几百公尺，偶尔见到几个瓶瓶罐罐，这就算了。其实全世界都一样，对吧？没有素质的人一定都有。天安门这个垃圾是肉眼随处可见，并不是说我走了一段才发现几个，不是。对吧？所以这边不要跟我说什么哦，日本这个街头偶尔会出现几个垃圾，不要再跟我玩这种资讯战了哈。所以啊，就有中国网红拍片痛骂啊，你们这些爱党爱国的人其实都是没素质的，你们爱的是自己啊。结果小粉红反而痛骂这位中国网红，你这么爱国，你怎么不亲手收拾垃圾呢？你帮我们收拾垃圾啊。所以我说，不用跟粉红讲事实跟道理，跟他比气势，跟他吵架就行了。今天一个粉红他要来跟你所谓的讨论事情，你不要认真，你就跟他吵架，因为他本来就是来跟你吵架了。你跟他讲事实，你只会被他绕进去这个胡同里，因为台湾人没有接受过那个教育，很容易被他带进那个逻辑死胡同，还会被他气死。所以你干脆哈，因为我就是过来了，你干脆直接跟他吵架比气势哦，你可以威胁他，你还可以杀气，对吗？而他们就是怕你虎，不要怕跟他们比凶。不要怕他们那种口嗨，把你的温柔跟理性留给正常人就好了，他们不配嘛。我们10月10号再来看一下我们的国庆升旗典礼是否也会出现现场啊肉眼可见的垃圾遍地。好，今天影片到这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角，下期见了，拜拜。